大家好，我是耳机匠人。我们今天还是维修苹果的蓝牙耳机啊，这个是原装的啊。前面有朋友给我提意见，每一个视频要讲一点故事，那我今天就讲一个故事。这位粉丝呢，他是看了我一期视频，就是拆解这个前壳。然后他看到了以后，正好他这个耳机呢又有问题。什么问题呢？就是声音比较小，而且还没有重低音，所以他就尝试打开，然后就真的打开了。他借助那个视频呢，就搞清楚了这个结构，就没有把这个排线搞断，然后拆开以后发现呢，并不是想象的那么简单，所以说就找到了我，然后呢，就询问了我很多啊。这东西，并不是那种很便宜的东西，也有千把块钱，贬值的话也有几百块钱，非常谨慎啊。但是最终他还是寄过来了，经过测试，确实是他所描述的问题，我们现在猜测的话应该是喇叭的振膜，有问题。好，我的故事就讲到这里啊，下面我们就开始维修。这个壳已经打开了啊，我们就省了很多事情。首先是要对它进行加热，因为在这个周边呢还有很多的胶水，要不然这个喇叭出不来。好，我们现在加热了啊，加热了以后要一点点的把胶去掉。好，我们现在已经把胶都去掉了啊。这个过程很漫长，所以我就没有把它记录下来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喇叭没有低音的原因就是这个振膜已经凹下去了，不知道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啊。凹下去以后，它就不能前后活动了，不能够活动，它就肯定没有低音了，声音也就变小了。这个和我们起初猜测的是一样的啊。我们想办法把它恢复一下，换一个是更好啊。拿个胶布把这个振膜把它拉出来。拉出来也没有效果，它这个定型的时间可能比较长了，你看，拉上来了，它又弹下去了，拉上来又弹下去了。好，我们现在是已经把喇叭焊下来了啊，但是它和这个主板呢，它会有这个双面胶把它粘住，所以说我们用个牙签把它分离一下。拆下来以后，我们就用吹风机从这个后面吹，使它受热，受热以后，这个振膜看能不能恢复。好，我们这样看的话，它好像是吹起来了啊！你看它，你看，它就慢慢的向下陷了啊！我们拉近一点看啊，你看，它又进去了。它就是这个振膜啊，它好像已经失去了那种
弹性。这个原因我们不知道是如何造成的啊。那么这个喇叭呢，就可以说是废了，必须要换喇叭。现在我们已经和这个机主取得联系，要他到闲鱼上去淘一个故障的、坏的、没有经过水的，然后把喇叭拆出来焊到它的上面，这是唯一的办法。这个喇叭单独的一个喇叭，全天下都没有买的，只能够用故障的拆机。好，由于配件的原因啊，这个我们就无法在本期视频当中继续了。好，我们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持续关注耳机匠人。